并了把新的鸵鸟养殖基地啊，场地正在搭建啊，大家都来帮我出主意，给我提宝贵的意见啊。看一下咱们这个棚子啊，现在里边是在养这个黑山羊，并了吧准备给它改造成这个出口苗的突围室、保温室，上面种地卵，用这个石木席，不知道行不行啊？因为咱们南方比较潮湿，咱们这个棚子啊就种这个育苗室、突围室啊。然后这边看着没有，这边一长排非常大气啊，那个高有3米，咱们这个宽度啊是8米8。这个长度是48米啊，一个大棚子是避雨棚，并了吧准备给它做成几个区域啊，4个功能区域啊。这边这个区域，第一个区域咱们是放1个月的苗子，2个月的苗子也叫突围苗，给它做活动室啊。然后这边第2个区域准备给它做一个接待室和这个储物车间，里边放鸵鸟毛、回收的鸵鸟毛等等啊，包括一些工具。然后在里边这个区域啊，咱们给它做成一个直播间和屠宰车间和直播间啊，并且吧以后每天都在这里边做直播，欢迎大家到我的直播间来啊。然后咱们这边做一个展示区，然后咱们这个边上的话，做一个大鸟这个生活区啊，这里边放那个大鸟，就是咱们每次回收这个大的3米鸟，直接车从这边。直接卸到这个边上啊，这个棚子这个区域就做大鸟区，这个区域就是这个展示区、产品展示区，这个区域就是这个直播间和屠宰区，这个区域是那个生活区，师傅的生活区和这个储物车间，那边那个就是苗子区域啊，出口苗和这个突围苗。我不知道这个布局可不可以啊？大家都帮我提意见，帮我出主意。感谢大家啊！欢迎大家到宾了吧这个鸵鸟文化产业园来学习、来考察、来交流啊！欢迎同行，也欢迎这个购建的朋友，欢迎这个养殖户啊！欢迎啊！就是欢迎。咱们大概是4月底5月份开业啊！祝大展宏图！祝这个鸵鸟养殖行业越来越好。然后那边还有个4合院啊，咱们在4合院里边办公，再祝大家发财。